刚到日本的时候，就第一次来逛的就这边。当时还在这拍了一张照片，用作笔记用了好久。看一下，接下来去热田神宫。一直觉得日本这边，它这个电线杆子虽然很乱，但是就乱的很好看。但是没了这么多复杂的电线，反而没那种日本的味道。就是对面一个城市里难得看到树这么密集的地方。感觉离大门还有好远的样子。刚才那个还以为能进去，结果不是。总算到正门口，都被树盖住。这边也能停车，但是他说了满车了已经。草质馆、草质件放着的地方。西尾贵，那么多人围着看大公鸡，因为它不适合在这个地方出现，放到普通一个农村家庭，遍地都是。
看到有只小麻雀在水里洗澡。哎呀，焦距拉不远，走过去怕它飞，靠近了。呀，有。找到了什么吃的？2米以上就靠近了。哎呀，过不去。他们那是在给车开光吗？哇，传说的那5米。